最新出版的面膜，好用不贵，价格实惠，走过路过千万不要错过了，很好用的，补水的。哎，大姐，我看您平时一定保养，我告诉你啊，我们这个面膜是我们公司最新推出的面膜，补水。哎，你好，这位小姐，你要不要面膜？这个面膜是我们公司最新出的。 补水保湿很好的，不是小姐。哎呀，都说了不需要，这对不起啊。哎，你们在干嘛？有人来派出所举报你们非法摆地摊。我没有，没有，是我哥不认识他，还不承认是吧？ 不是真的不认识，没有没有，我第一天来，真的好错啊！这些东西我从来没见过，我这家伙根本不知道他是谁。你看，他是你要根本没有一点，是他们骗我，你知道吗？我帮你检一下，你们真的搞错了，你们一定要好好。然后你知道，那个衣服，我去第一次，我也不知道那个东西不能。警察叔叔，你知道吗？我能打个电话吗？打吧。 小龙，小龙，你们啊，派出所？不好意思啊，今天连累你了。啊，不过肯定没事的，咱们两个人又不认识。那你会因为这个？ 你真不知道这个是三无产品啊？我真不知道这些东西是三无产品。我今天第一天上班，那你岂不是很冤枉？如果你因为这个坐牢，那你多可怜啊！爸，你这他们说我卖三无产品，不让我走，把我扣这儿了。什么三无产品啊？这套产品是非法的。 我们现在需要证明他是第一次接触这种产品，他当然是第一次了。哎呀，警察先生，您听我说啊，我这孩子啊，他打从毕业开始，他就没找到过一个稳定的工作，今天好不容易找到一个工作了，第一天上班他就受骗了，你怎么办呢？年轻人，社会经验不够是吧？那就请您酌情的宽恕他一下，通融通融。 真的，年轻人出入社会，现在如果留下一些不良的影响的话，你说我真担心他未来哪个单位敢用他？您说是吧？那麻烦您通融通融，对对对。确定是第一次？确定，当然确定。哎，您要是不信的话，您可以去打听一下，跟我们街坊邻居一问就知道了。我们家就在那个棉纺厂路开了一家手工面铺，开了快30年了。街坊邻居对小龙的情况都很清楚，甚至于有人都知道他好不容易是第一天上班。 谢谢你，要不是你，我肯定淹死了。等我长大了，一定会报答你的。只是，你明天就要回上海了，不知道什么时候才能见到你。一定会见面的。10年后的今天，我们在东方明珠塔下不见不散。如果你没找到我，就来这里说找黄小龙，我们以后一定会在一起的。 谢谢，哎，爸。警察叔叔，请问那个人是叫黄小龙吗？对啊，你不是跟他一起来的吗？